近日，李晨在接受某媒体采访时透露，将在18年下半年完成和范冰冰人生中的大事，并表示会在第一时间和影迷分享这个好消息。李晨还称，2018年《奔跑吧兄弟》即将开拍，这几乎占据了他上半年的时间。和范冰冰的好事则计划放在下半年完成。据了解，早前范冰冰在接受采访时也曾透露过，想在2018年生个 baby。两人恋爱至今已有3年，终于修成正果。粉丝们得知后也是纷纷送上祝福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